最近 Curtos 发布了 Curtos Studio 这款产品，然后最近呢，我们有很多老师问我们 Curtos Studio 是怎么回事儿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特意拍个视频给大家介绍一下 Curtos Studio 这款年度订阅的产品。好，现在我们看到的界面就是 Curtos Studio。那 Curtos Studio 现在来说非常适合工作室游戏工作室、影视工作室，然后做拟音的。它能够很方便的给拟音，还有基础 Foley 还有那些一些简单的声音设计做出节省很多的流程和时间。我们可以看到 Curtos Studio 确实为我们打造了一个很强大的一个音效设计平台，而且非常非常方便。这个是目前在市面上没有任何一家厂商能够做到的。然后它非常非常适合于游戏影音工作室，或者是我们音乐里边我们只需要做简单声音设计的一个场景。那今天我们的 Curtos Studio 就介绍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